显卡开机点不亮，显卡风扇狂转，这故障一看就是捡钱活。先给显卡量一下对地阻值，没有短路，再测量外接供电的对地阻值也没有问题。上电测试，果然不出所料，风扇狂转，电压一个都没有产生。看来今天又得加鸡腿了。拆开显卡看看里面什么情况，先把散热片拆下来，显卡的螺丝都拧掉。最后再把散热片拿下来就可以了。先测量一下显卡内部供电的对地阻值，没有短路，再测一下显卡供电。2060修的太多了，5伏输出电压正常，可是这样是骗不了我的，供电芯片根本没有正常工作。找到了问题所在，就是它坏了。坏了的东西当然是丢掉换新的。看我一番行云流水操作，猜猜看，今天的鸡腿是不是有了？见证奇迹的时刻难免让人激动。电压已经产生了，没有悬念，问题已经解决了。把显卡清理一遍，然后换上新的硅脂，再把散热片装回去就可以了。修好了，那全套保养必须得来一套。现在把散热片装回去就可以了。上机测试，显卡已经正常点亮了，完美修复。